这哭太厉害了，这哭大哭那女孩，看看。他说是在这拉出来的。爹，我看看他有什么话对他说的，你什么话都。你要说什么？你瞎掰，你没有眼泪啊你。我相信你能唱得更好的，你要对自己有信心，你站在这里是名副其实的。对吧，这太搞笑了。你千万不要放弃，你未来还有很多人，可能千万不要放弃。小英博他傻了，我没放弃。不，再见见见。哎，姐姐，他还活着，你搞了一副他，他已经快不行了。朱哥真的太有钱了，不想亲眼看见你淘汰的。张一博以后会无处不在，可以去看他的微博，他永远在你心里。一博。